在阳光花园，由人民币中国奖学金创始六十周年庆典晚会，以及由李志祥帮主持，还有是男女成功运动员，一共五百多人参加。这次男女成功运动员会场主持是费用很大，也应该在会中试一试，那并没有我们在发挥新上升的潜在能力。希望国企们今后在活动中更求健全的发展。新年大会结束以后，文员们一面享受经典水果等丰富的自助餐。